时隔十年，俞灏明重唱《流星雨》主题曲，勾起了满满的思念。尤其是俞灏明，自从拍戏烧伤之后，对于他的事业影响还是挺大的。不过俞灏明也是通过自己的努力，即使容颜没有之前那么帅气，但是只要看到他就会回忆起十年前的端木磊。对于《流星雨》这部剧，也是过去了10年的时间，俞灏明再现重现《流星雨》的主题曲，看到现在的他，真是勾起了满满的回忆。要说到十年前的俞灏明，在饰演这部剧的时候也是颜值担当呢，尤其是饰演端木磊的这个角色也是圈粉无数呢。对于现在十年前的阳光帅气的样子，也是让不少人直呼好像我们都长大了，现在再次回忆起真是有些莫名的感动呢。